今天是隔离的第6天了，时间已经过了近一半了，然后已经可以看到胜利的曙光了。但是昨天晚上咳嗽咳醒了好几次啊，不知道为什么。然后其中有一次还可以听到肺部的锣音呢。然后又听人说，你核酸检测如果2次都是阴性的话，也不能完全保证你没有被感染啊，你可能肺部还是已经被感染了，只是核酸检查不出来。虽然我觉得这种概率啊其实是蛮小的，尤其是在澳洲这种样本本来就小，医务人员有足够的精力 focus 到每个样本上去，所以我觉得2次都没检查出来的概率很小。但是不管怎么样，就是咳嗽有锣音，我还是有点担心，哪怕不是这个新冠肺炎啊，而就是普通的肺炎或者支气管炎的话，那拖长了还是不太好。所以我决定11点钟啊去看一下这边的医生，去听一听他的建议。不知道我会不会再次被丢进隔离区啊？最好是别了。我现在去医院，哇，外面好亮。这边医生会比较敏感上镜，所以我就不会在里面拍。一会儿给大家分享一下我的情况。刚刚从 GP 那边回来啊，医生跟我说我的肺没有任何问题，让我虚惊一场啊。昨天晚上那个肺部咯咯咯咯咯的声音，有可能是因为你没有痰，然后你咳出来以后，或者是喝了一点水以后就都好了。然后他现在听没有任何问题，然后我问他说是不是需要吃点药，给我开点药，他说没事啊，你身体就是最好的药，这种咳嗽可能持续6周之久，然后如果情况有恶化再去找他看，但是在目前阶段就是让我好好休息，不要 overdo， 多喝点水就好了。确实很熬自己。那今天剩下的事情就是怎么样过好今天的情人节了。我要纸巾和浴巾。现在是下午3点多钟，听说今天有派发一些 N95 的口罩，我们这几个口罩已经用了好多天了，所以我现在打算去领2个 N95 的口罩。另外呢，今天不是情人节嘛，我也准备去买点东西。这么特殊的情人节，还是有必要过一下的。哇，好多 N95 的口罩啊！如果需要什么的话，还可以在这里留言。Surprise！ 你是买好的？拿晚餐的时候人家给的，你从哪里拿的？我是今天中午去拿午餐的时候，然后不是想去买嘛，然后他们说不卖，然后有一个专门的移动餐车，但是我不是今天没碰到，然后那个人蛮好，就给了我一瓶，他说不要钱。是因为情人节所以没有，他就说你要什么我就帮你拿，我说我也没要什么，我就要一瓶可乐，然后要点零食。然后他给我拿了一瓶可乐，人好好。你看电影了？看电影热吃。酷，情人节快乐啊！也没有什么其他的。我也没什么。这是可乐当香槟。哇！